谭家小少爷20年没谈过恋爱，第一次动心便是一见钟情。两人第一次相遇是在狭小的试衣间里，谭少帮所谓的女神躲过一劫，并将自己的外套借给女神作为掩饰。衣服有机会还你，再见。那一刻谭少感觉自己像是一见钟情了。隔天学校，谭少再次看到了昨天追逐女孩的人，以及男人前面好看的白发学弟，却被告知自己认错人了。为了接近自己的女神，谭少努力和学弟打好关系，直球出击表示想跟学弟交朋友，学弟以太突然拒绝了。谭少转而从先熟悉彼此开始，学弟过来一起坐。说起来这个食堂有几个菜很出名，学弟你一定要尝尝。学弟我不住校，午休能去你那串门吗？甚至连学弟上课也跟着来蹭课。学弟终于忍不住问一句，学长你为什么执着要和我打好关系？说起原因，谭少突然扭捏，就是想跟你打探个我一见钟情的女孩。那是个很漂亮的女孩，灰色长发，眼神锐利，很有气质。入学那天我看到你旁边那个，话还没说完却被学弟吐槽肤浅。不是谭少不想先搞好关系再旁敲侧击，只是被那双眼睛注视着他，莫名不想对他说谎。但谭少并不打算放弃，追逐女孩的西装男查不到任何有用的信息，只能从学弟裴安无下手。凑巧学弟也送上门报了年级组，于是谭少为了一见钟情的女孩更是卖力和学弟搞好关系，甚至被人误以为自己是在追学弟裴安武。裴安武无奈只能说谎告知谭少自己真的不认识那个女生。啊，你只要告诉我那个女孩有没有危险就好，可以吗？听到谭少只是在担心女孩的危险，裴安武反而觉得轻松，请放心，那个女生不会有危险，所以学长你不要再。结果单纯的学弟还是被精明学长摆了一道，你果然知道，还打算骗人，被我讹一下就说漏嘴了吧。我当时直接实话实说，也是相信你不是坏人，计较下来你们不是比我可疑吗？总而言之我会继续找他的，所以你们可不要欺负他。此刻裴安吴对于谭少的认知只有三个字，神经病。隔天游泳课上，谭少满身怨气，惯例打完针回家的路上，谭少偶遇了裴安吴，本想上前打招呼，却发现裴安吴和谭宇两人有说有笑。裴安吴对自己不理不睬也就算了，竟然对谭宇和颜悦色，而且刚入学时谭宇和裴安吴一副完全不认识的样子，不知是自己自作多情了还是如何。但谭少总怀疑这算是谭宇对自己的一种挑衅。且在游泳课上，谭少有了新发现，裴安吴的皮肤很白，重点是裴安吴脖子上的项链跟那天试衣间里女孩的项链一模一样。小少爷为再次见到一见钟情的女孩刻意接近高冷学弟，却在游泳课上突然发现学弟和自己一见钟情的女孩戴着一模一样的戒指。裴安吴，你这个戒指是从哪里来的？裴安吴没有正面回答，只是警惕地问他打听这个做什么。戒指是爸爸交予裴安吴保管的，包含着爸爸见不得人的小心思，此刻却被谭少当成了情侣对戒。没想到他已经明曹有主了。可是你这混蛋怎么回事？为什么不承认他是你女朋友？他不配得到你的承认吗？还是你怕我把他抢走？你这个没担当的懦夫。此时裴安吴不知是该松口气还是感慨这个学长有点傻，心情很复杂。裴安吴，我说认真的，把那个女孩的联系方式给我吧，我只想知道她是否真的安全。面对谭少认真的眼神，裴安吴没办法拒绝。视频这头，裴安吴带回假发，告诉谭少自己父亲是裴安吴裴家的管家，上次是因为自己离家出走裴家才帮忙找人的，并用一句你的大衣我让裴安吴给你送回去，把切断了两人之间唯一的联系。逃出裴家后，裴安吴和爸爸通常在一个地方待不了两年就又开始搬家，也由于分化前男女体型相差不太大，裴安吴就一直假扮女孩子。通话结束后，裴安吴也收到了年级组面试通过的消息，并被邀请在周六晚上6点在学校附近的九言饭店进行首次聚餐。聚会上裴安吴一直试图融入大家，但每次又都会被自己劝退。无奈热心肠且作为年级组组长的谭少只能主动出击帮裴安吴解决冷场。聚会结束后，裴安吴已经醉得不省人事，却始终记得要还之前以女孩身份在谭少那里借的外套。饭店门口，谭少正在打电话让司机来接自己，身后忽然传来一声学长。醉醺醺的裴安吴一步步靠近谭少，两人近在咫尺时，裴安吴又是用力一扯，将人扯进怀里，随后趴在谭少颈窝处猛吸。学长你喝奶了吗？下一秒被造谣喝了奶的谭少就赏了裴安吴一记过肩摔。此刻躺在地上的裴安吴才忽然清醒，学长你的大姨。裴安吴也搞不清自己刚才到底在干什么，但那一刻就像受了什么蛊惑一样。而车上的谭少同样也心不在焉，后颈处仍残留着刚刚被裴安吴触碰的感觉，非但如此，那里还莫名其妙的发烫发痒，让谭少根本无法忽视。自从上次被醉酒后的裴安吴猛吸脖梗后，谭少好像得了裴安吴过敏症，那里总是莫名其妙的发烫发痒，让谭少感觉浑身不自在。而本来就木讷的裴安吴更是在经历那样的事情后无法面对谭少，谭少更是气不打一处来，明明自己才是要避开的那个好吗？现在这个小子还假装没看见自己，不过等真要躲着裴安吴了，就知道这个学校有多大，本来就不是一个年级，除了每周一两次的年级组开会以及之前特意报的共同的选修课，谭少和裴安吴也就没什么见面的机会了，但却总能在看见裴安吴的时候看见谭宇，这多少让谭少有点不爽。年级组里学妹正在汇报一年级代理年级长的选拔名单，按照常规一般这种时候都是全员报名的，谭少却没在名单里看见裴安吴的名字，为什么不报名？会进年级组肯定是想对以后发展有什么帮助吧，所有人都在抓住可能有的机会，你倒好直接放弃了。此刻裴安吴才意识到，原来真的像谭宇说的那样，学生会在意他竞争代理年级长的事，他不知道为什么谭少会找自己，可能真如谭宇所说，作为年级组学长的谭少重视自己这个学弟，是因为他已经把自己当作是朋友了，而且之前在饭店里谭少也帮自己解围了，即使两人之间没有正式承认对方是朋友，裴安吴甚至拒绝过谭少的示好，在这种前提下，谭少仍然对裴安吴释放着善意，但只有他放弃了这次机会，谭宇才能一步步达成愿望，跟妈妈一起生活。谭少是谭宇同父异母的哥哥，
早在幼时，裴安无就曾经见过谭少几次，长得好看，家境好，人缘在裴安无看来应该也好。每次裴安无见谭少，都是和一群朋友走在一起，看着就是个无忧无虑的小少爷，却唯独对谭宇视而不见。他自己并不欺负谭宇，也不在乎别人是否欺负谭宇。某种程度上来讲，谭宇和自己的母亲是破坏谭少家庭的罪人，但在谭宇看来，作为罪人的母亲已经被送往了精神病院，美名其曰是休养。但那个地方的可怕之处，只有当事人才最清楚。每次谭宇去探望妈妈的时候，他都肉眼可见的变得憔悴，所以谭宇只希望多做些什么能在父亲心里获得更高的一点地位，这样至少能劝父亲把母亲从精神病院那么可怕的地方放出来。对于裴安无来说，他可能已经没办法再陪着爸爸很久了，但谭宇至少还有机会和自己的母亲团聚，所以裴安无想遵守幼时的约定，用主动退出竞争代理年级组长的方式给谭宇加油，好给谭宇增加更多的机会。当裴安无说出自己只是觉得现在也许有人比自己更需要这个机会的时候，谭少就意识到了那个人可能指的是谭宇。在谭少看来，就算裴安无不参加了，谭宇也不一定能被选上，更何况裴安无没有任何理由把机会让给谭宇。两人天天待在一起已经够让谭少觉得烦躁了，现在还让这让那的，更是让谭少莫名的恼火。裴安无，你不会是被谭宇用同为私生子的身份装可怜忽悠，在下一秒就突然意识回笼，抱歉，对不起，我不是对你有什么。但私生子这样的话却让一旁的谭宇爆发了，是，目前我是比不过你，但你知道为什么你都大三了父亲还不安排你熟悉公司业务吗？因为他在等，等我是否有机会分化为头狼，只要正式分化为头狼，你就注定不如我们，你就只是普普通通的一只从狼。在裴安无看来，第二性别并不是炫耀或者贬低其他人的工具，也不是谁一定能得到什么的理由，即便成为头狼也不该有这样卑劣的行径，毕竟自己的父亲就曾因为是墨狼的原因遭受了一些不好的事情，直到现在导致时日无多。而在谭少意识到自己说错话后就立马道歉，谭宇却连自己的想法是错误的都没意识到。自从上次裴安无意识到自己跟谭宇观念有冲突后，便开始慢慢回应谭少想做朋友的想法，主动接触谭少，也让裴安无更加确定了一件事，自己不想变得跟谭宇一样用身份把自己圈起来，用身份来衡量一个人应该是什么地位。下课后，裴安无一路跟着谭少，不知为何裴安无感觉刚才上课时自己挨谭少一脚的时候，谭少很不开心，有种生气的味道，即便有可能是错觉，裴安无也觉得自己不能放着不管。两个人路过操场，恰巧听到有人在讨论昨天食堂墨狼分化差点被另外一个未经世事的头狼标记的事情，并对专属墨狼的东校区评头论足。裴安无哪听得了这些带有歧义的话，上去揪着那人衣领不服就是干，你有病吧，我说什么关你屁事，你是哪个班级的，你小心我报告教务处。幸好被谭少以德服人，虽然你是个傻缺，但最后那句话说的没错，公然传播带侮辱性质的视频，我们的确该去教务处走一趟。走出教务处，裴安无不假思索且直白的就是一句，学长你是个好人。在谭少看来，这跟讽刺自己无异，毕竟裴安无跟谭宇关系那么好，肯定也满脑子想着我们头狼最了不起。裴安无却表示不是，并告诉谭少因为上次的事情自己对谭宇说了些重话，也许算是闹了矛盾，因此谭宇最近也不经常找自己一起行动了。谭少简直无语，妈妈给无语开门，无语到家了，你和他关系变差了就来找我玩了是吗？却再次被直球打败，不是的，我是因为喜欢学长你这样的人才想要接近你的。裴安无告诉谭少，上次他和谭宇争吵时说的那些话让裴安无发现自己和谭宇的一些观念有冲突，甚至让裴安无突然疑惑起自己和谭宇到底还是不适合成为更亲密的朋友。谭宇过分看重狼族阶级身份而对社会地位低着心生蔑视，这种事裴安无个人不太能接受，所以刚才谭少出面帮忙的时候，裴安无觉得很高兴，他隐约觉得跟谭少成为朋友相处会是件快乐的事情，毕竟说起观念，谭少比谭宇更适合成为自己的朋友。在谭少看来，和平之后尊重墨狼这样的理念也逐渐被大家接受，不同阶层之间互相尊重已经算是共识了，所以自己刚才做的事没什么好骄傲的。看到谭少对墨狼的处境持有乐观的态度，倒是让裴安无有被安慰到，至少自己在意的人就能过得轻松不少。说到在意的人，谭少第一反应就是自己那一见钟情的女孩，以为自己一见钟情的女孩分化成墨狼被欺负了。裴安无慌忙解释，谭少口中的小月并不是墨狼，而且自己和小月也并没有在谈恋爱，且为了不暴露自己就是小月，裴安无只能说回自己在意的人，其实我说的是我爸爸，我的生父，爸爸他是墨狼，所以我才对墨狼的情况更加上心，结果还真就被裴安无蒙混过关了。只是谭少淡定的让裴安无有些意外，实则谭少内心慌的一批，虽然知道有男妈妈，但发生在身边还是挺让人惊讶的，而自己又不能表现出来，不然显得很没见识且惊讶的话太没有礼貌了。裴安无一时有些分不清这样的反应，想解释更多却被谭少忽然打断，我没想让你讲这样私密的事情，总之以后你就跟我混了。谭少有在好好照顾自己的木纳学弟裴安无，自从两人成为朋友后，有谭少的地方就一定会有裴安无，在诸多方面也对裴安无照顾有加，不仅会在裴安无感到困惑时给出合理的建议，更会耐心的教裴安无如何为人处事待人接物，甚至在忙完年级组事情休息的空档以裴安无的名义给大家订茶饮。在谭少的帮助下，裴安无逐渐融入谭少的圈子，甚至开始主动参加聚会，只是一喝醉就聊的谭少面红耳赤，让谭少有点招架不住。裴安无，上次你酒量就挺差的吧，结果回过头才注意到裴安无已经喝醉了，便让服务员给自己这一桌上七瓶牛奶，牛奶二字好像打通了裴安无任督二脉，顶着微醺的脸颊目不转睛地盯着跟朋友谈笑风生的谭少，整得谭少还以为他哪里不舒服了。我可以直接说吗？学长，得到谭少的允许，裴安无慢慢凑近，学长，其实我现在很想黏着你，但感觉这样很没有礼貌，所以我现在在忍耐。一瞬间谭少好像被什么击中心脏啊，你原来你发酒疯时是这种类型的吗？木讷的裴安无也说不清楚，谭少对于自己来说就像是在饥肠辘辘时面前突然窜过一只肥美的兔子，
而裴安无对于谭少来说，一开始他接近裴安无只是为了认识自己一见钟情的女孩小月，后来相处下来发现这个学弟还挺可爱的，只是他没意识到自己提到小月的次数越来越少，甚至在最初以为小月是裴安无女朋友而觉得自己失恋的时候也没有很难过。回家路上裴安无清醒了不少，并为自己刚才不清醒时说的那些不得了的话道歉，真是好在没有女生在场，不然你这样得被喊流氓吧。结果话音刚落，裴安无再次脸红。其实就算没对着女生，对着学长说那种话，我也还是觉得自己挺流氓的，这次倒是换谭少脸红了，本来自己都不在意了，被裴安无这么一说反而也不好意思起来了。好在突然传来的声音打破了安静的空气，放眼望去，不远处有个男生正在当众告白，旁边凑热闹的人群自发成为氛围组，喊话让女生答应跟男生在一起。谭少和裴安无本打算绕过去，却听有人小声讨论要不要上去阻止，毕竟作为当事人之一的女生看起来好像不是很乐意的样子，甚至在明确拒绝男生后还被男生的兄弟团挡住去路。先不说谭少认识被告白的女生，但是这样的行为就让谭少倍感过分，但被告白的女生曾经又跟自己告白过，帮忙显得尴尬，不管又太可怜。一顿挣扎后，谭少留下一句我过去一下，便朝人群走去，本想好言相劝大家都好有个台阶下，却被奉劝别掺和进来，并以兄弟的名义道德绑架谭少应该支持兄弟表白。下一秒搭在谭少肩膀上的手就被裴安无拿开，你要对学长干什么，别动手动脚的。那人表示并没有要欺负谭少的意思，凑巧谭少也有不想起冲突的想法，便当众拉起女生的手腕逃离人群。一旁裴安无则自主负责起善后，但谭少并没有放着裴安无不管，裴安无走了。木纳学弟和阳光学长的情窦初开，为了帮女生解围，谭少拉着女生和裴安无跑出很远，回过神才发现自己有些失礼，慌忙放手，却一直拉着裴安无的手从未松开，直到女生视线落在两人的手上才提醒到谭少。隔天朋友圈里两男同学同时争议女生的视频传得沸沸扬扬，对于谭少当场拉着女生的手跑了，同学们议论纷纷，甚至有人猜测谭少是不是也喜欢这个女生才上演了一场争夺大战。只有姚却在意谭少拉着裴安无的手，没等谭少有所回应，裴安无已经完美公关完毕。作为谭少竹马的姚却当然也认识这个女生，并且知道她给谭少表过白，只不过被拒绝了，只好表面上说那我们以后继续做普通朋友吧，实际上却又无法压制住已经表露出来的感情。于是谭少担心自己会给予女生无谓的希望，就只好躲着她。在姚雀看来挺惨的，毕竟自己也有一份无法说出口的感情藏于心中。自从跟姚雀聊完以后，裴安无总是莫名发呆，姚雀的那句挺惨的吧，如果是和他关系特别好的话，不知道他能不能区别对待一下，总是在裴安无脑海浮现。木讷的裴安无说不上来，只能在谭少询问自己时告诉谭少自己觉得姚机长怪怪的。谭少闻言还以为两人吵架了，甚至开始考虑两人如果让自己站队该怎么办，本想问个清清楚楚明明白白，结果被人邀请周末去服装店看衣服打断了。谭少第一个想到的就是询问裴安无要不要一起去，并且在裴安无因为经济原因希望谭少可以不带自己去太高端的店因此而忐忑时，谭少也只是告诉他没关系，每个人都有自己的底线吧，有自己的坚持又不会太过勉强，不是挺好的吗。对于裴安无来说，谭少就像一束灿烂的阳光，而太阳照在身上暖洋洋的，让人感觉非常幸福。周末服装店的更衣室让谭少再次想起一见钟情的女生，毕竟当初和小月就是在服装店的更衣室相遇的，只是那一刻姚雀的那句最近也不怎么见你提到那个女孩了让谭少开始在意，不过这种在意很快就在裴安无试完衣服以后消散了，取而代之的是谭少20年来从未有过的感觉。不行，这件太不检点了，胸口开这么低，就连旁边老吕都打趣谭少像个怕女儿吃亏的保守老爹，以及老吕在夸奖裴安无时谭少油然而生的自豪感，你在替他骄傲什么呀。听到这样的话，谭少忽然一愣，虽然谭少知道老吕是开玩笑的，但刚刚自己真的有种喜爱的事物被认可的自豪感，就像亲手喂养的小猫被夸赞可爱，伺弄的盆栽被夸赞漂亮，可谭少不明白裴安无并不是自己的小猫啊，想来也许有一天老吕也能变得这么帅，自己大概也会替老吕骄傲吧。还有在自由搏击课上，谭少忽然觉得不断成长终于赢过自己一次的裴安无有些诱人，学弟当他是朋友，他却想跟学弟这样那样。自由搏击课上看着压在自己身上的裴安无，谭少竟产生了之前从未有过的感觉，他在裴安无身上闻到一股凉凉的薄荷味，而且自己很喜欢，正在想着问问裴安无是沐浴露还是洗发露试试同款，身上的裴安无却忽然开口问他过几天生日想要什么礼物，完全没注意到两人现在正在以一种奇怪的姿势对话。所以学长你最近有什么想要的东西吗？简短的话语加上糟糕的姿势更是让谭少面红耳赤，只能慌忙打断裴安无的施法，等一下等一下，先不说这个，你先起来，这样一直压着我干什么呀你。这时裴安无才反应过来，起身伸手想拉谭少，面前的谭少却开始犹豫了。谭少不知道为什么，只是刚才自己再也没有办法像平常一样自然地牵住裴安无的手了啊。谢谢。对面的裴安无浑然没发觉谭少的异常，自顾自地继续聊着谭少生日礼物的事情，幸好下一秒裴安无就被老师叫走了，不然谭少还真不知道该怎么面对裴安无。这边自己兵荒马乱，那边裴安无却和平常一样，更是让谭少感到尴尬。更让谭少心烦意乱的是，晚上竟然梦见自己跟裴安无这样那样，此处省略好几张图，请一步圆慢观看，你懂的。隔天篮球场，谭少看着裴安无发呆，他一直知道裴安无长得很好看，但即使是这样，在那种梦里梦到裴安无还是让谭少觉得有点离谱。旁边的裴安无看着谭少一副精神恍惚面色潮红的样子，还以为谭少中暑了，刚想伸手去摸就被谭少条件反射般打开，裴安无一脸可怜巴巴不知所措，谭少也没好哪里去，因为那个梦自己甚至对裴安无的触碰过度反应了。
怎么想怎么不明白，自己难道就那么没节操，那什么求不满吗？对着一个学弟做那种梦，即使真的心动，也该是想起小月才对啊。安吾，你不是问过我想要什么生日礼物吗？我想到要什么了，你能不能让我见见小月？从谭少在裴安吾身上感受到从未有过的感觉，还做了这样那样的梦以后，便再也无法直视裴安吾了，便请求裴安吾再让自己见一次自己喜欢的女孩小月，以此来确认自己的心意。而裴安吾听到了那样的话后就沉默了，还一副有什么难言之隐的样子，而且最后只说再考虑一下，并没有当场答应谭少的请求。周末结束工作后的谭少在脑海里想了无数种裴安吾犹豫的可能，是担心小月不愿意见自己，还是虽然裴安吾跟小月不是情侣，但裴安吾喜欢小月，所以才不希望自己和小月见面的呢？却忽然反应过来自己怎么又想起裴安吾来了，再看了看时钟，有种想要知道裴安吾此刻在做什么的冲动。想来这个时间裴安吾应该在饭店打工吧，便拿起手机请司机帮自己跑个腿。片刻后，司机送来了谭少点的餐食，本来只点了一份的食物却莫名多了一份，而且上面还附赠了一张小纸条，会点名让我出餐的我才只有学长你了，这份是我私人做给学长的，希望学长喜欢，落款是裴安吾。本来裴安吾特意送给谭少的就够让谭少感觉开心了，结果食物也好吃的过分，隔天谭少没忍住又点名让裴安吾出餐，送来的依旧是两份。这是我的心意，只是因为我想送给学长，不可以吗？光是看到这些消息，谭少就能想象到裴安吾一脸认真说这些话的样子。第三天，裴安吾已经学会了主动出击，学长，我已经把曲奇做好了，你今天不点吗？第四天，裴安吾送了酸奶舒芙蕾，第五天又给谭少安排了草莓奶昔，虽然每次都变着花样，而且都非常好吃，没错，只是都是奶制品让谭少有点理解不了。咱就是说，有没有可能憨憨的裴安吾曾经说过学长身上有一股奶味？某餐厅后厨小姐姐们看着最近都会送甜点出去的裴安吾开始八卦，怎么回事？送给女朋友的，凑巧被八卦主角逮个正着。我想请教一下，大家都是送人什么生日礼物呢？在先入为主的观念上，两个小姐姐便建议裴安吾给对方送花，毕竟一般来说不会踩雷，又或者是可以送对方喜欢的零食，并热心的表示可以给裴安吴参谋热门的口红色号。提到口红，裴安吴才想起解释一句送礼物的对象是男生，整个人还怪尴尬脸。再次出谋划策之前，两个小姐姐就谨慎多了，先从确认两人关系是否足够亲密下手，得到的却是至少对我而言，他是除了家人以外我最亲近的人了。两个小姐姐直接前线课堂，而裴安吾由于以前没尝试过正常的校园生活，入学后还努力想着办法和同学成为朋友，现在猛然回头才发现，真正亲近的朋友原来一个也够了。经过两个小姐姐的一番讨论，打算让裴安吾从口中那个朋友想要的东西下手。谭少想要的裴安吾倒是知道，就是让裴安吾牵线让自己能见到喜欢的女孩，只是因为某些原因，裴安吾不希望谭少见到那个女孩，毕竟那个女孩就是女装的自己。两个不知情的小姐姐则自己脑补了一场虐恋，她喜欢他，他却喜欢她，性别相同连机会都没有，一股脑补后转身又鼓励裴安吾这种时候不能逃避，要鼓起勇气去面对。三人完全鸡同鸭讲，裴安吾一脸懵逼，又一副我懂了的样子，结果就是下一话裴安吾要掉马喽。大型失恋现场，第一次心动的女孩竟然就是自己一直主动接近的冷淡学弟。在两个小姐姐的鼓励下，裴安吾终于决定答应谭少的请求，让谭少和他喜欢的女孩见面。可此时的谭少却发现自己并没有想象中的那么开心，他甚至不知道自己突然要见女孩是为了确认什么，是要想办法拉近两人的关系，又或者是直接请女孩当自己的女朋友呢？而自己现在对想让女孩当他女朋友的想法，竟也没有那种心中怦然一动的期待感。这种矛盾的感受和想法，更是让谭少心烦意乱，忍不住的忐忑，不知不觉就拿起手机给裴安吾发去了信息。我和小月见面那天你会一起来吗？得到的却是那天只有你们两人的回复。裴安吾不去自己和喜欢的女孩二人独处，更是让谭少感到失落。不对，这种场合让学弟当电灯泡才比较奇怪吧。在想什么呀我？罢了，事已至此，还是得好好为见面做准备的。见面当天，谭少特意提前半小时到，还在思考着要不要给喜欢的女孩点个奶茶什么的，就听身旁的人议论纷纷。你看你看，那妹子难道是哪个模特吗？长得好好看还这么高。也有人觉得那个所谓的妹子有点太中性化了。此时的谭少不仅对此毫无兴趣，甚至还觉得旁人有些一惊一乍。小月，我提前了一些到，要喝点什么吗？你喜欢喝什么？我顺便给你点一份。结果那边直接秒回，谢谢，不过不用了，我已经到了。看到到了二字，谭少先是虎躯一震，随后四处张望，开始寻找女孩的身影，直到看到前方有个正在被两个精神小伙骚扰的小姐姐，谭少才疑惑的在身后喊着女孩的名字。怎么，一起来的吗？得到肯定的回答后，两个精神小伙也识趣的离开了，此时就剩自己和喜欢的女孩了，倒是让谭少忽然紧张起来。几次深呼吸调整好自己后，谭少才缓缓开口介绍自己。你好小月，好久不见，我是谭少，很高兴能再和你见面。你好。而前面始终背对着谭少的女装裴安吾同样也紧张的捏紧拳头，几次深呼吸调整好自己后，才鼓起勇气转身面对谭少。其实仅有一面之缘早就已经在记忆中变得暧昧不明，女孩具体的样貌谭少也记不清晰了，能清晰记得的只剩遇见一瞬间的心动。而此时面前这张脸与谭少记忆中逐渐重合，却又让谭少过分熟悉，那一刻谭少能说出的只有一句结结巴巴的开玩笑的吧。伴随着裴安吾的一声学长，更是让谭少幻想破碎。看这个表情，学长你已经明白了，很抱歉一直不知道怎么向你坦白。对了，这是我买的生日礼物，学长你看看喜不喜欢。回应裴安吾的只有谭少的转身离开。明天就是谭少的生日了，但礼物裴安吾没能送得出去。
自从谭少得知自己喜欢的女孩是女装的裴安无，十一整个心不在焉的大动作，饭桌上更是随意扒拉了两口就打算回房间，连身后妈妈说了什么都没在意。直到妈妈连名带姓叫着谭少的名字，谭少才忽然惊醒，慌忙道歉。回到房间的谭少狠狠将自己砸在床上。白天因为这件事情的冲击力太大，谭少下意识选择了逃跑。此刻裴安无戴着假发叫着学长的模样依然在谭少脑海里回荡，模糊的记忆也在一刹那变得清晰。因为成年之前无论男女以及郎主身材都比较平均，属于娇小可爱那类的，所以谭少才没往对方有可能是男性上想。而现在裴安无发育起来了，看上去已经不那么像女孩子了，谭少才一眼就能分辨出。那个时候要说惊讶肯定是惊讶的，但此时谭少才意识到自己根本没必要跑，相反还应该当场质问裴安无才是，质问他为什么不早点说，质问他难道一直在看自己笑话吗？但出于对裴安无的了解，谭少知道裴安无就不会是看人笑话的那种人，就是因为知道这点谭少才更凌乱。再看看裴安无那张脸，谭少就不可能气到哪去，所以自己当时为什么要跑呢？现在想来是因为那一刻谭少不知道自己该用什么态度去面对裴安无，生气是肯定的，但更多的是震惊。因此谭少并不想大骂裴安无一顿，但心平气和的聊也不可能，毕竟谭少对着裴安无说了那么多次喜欢的女孩，而这个女孩居然就是裴安无本人，光是这一点就足够让谭少无法面对裴安无了。一番纠结后，谭少只能选择先冷战。零点刚到，谭少就收到很多生日祝福，且在逐一回复。只是看到裴安无的那句学长生日快乐，又让谭少顿了片刻。虽然谭少很开心裴安无还能记得发这个，但转念一想，现在可是在冷战，只能傲娇的选择无视。可说是无视，隔天生日聚会上，谭少还是邀请了裴安无，毕竟无视归无视，谭少可不想被别人以为自己和裴安无关系不怎么样。学长，礼物我放到礼物堆那里了。其实昨天谭少就有点在意这个礼物了，虽然不知道是什么，但光看包装就让谭少觉得有点太少女心了。聚会上裴安无多次想跟谭少亲口说句生日快乐，但谭少不是被朋友包围着，就是跑去告诉服务员小姐姐可以上菜了。好好好，干杯。第三次裴安无的那句生日快乐又淹没在了句句祝福声和玻璃杯碰撞声中，直到身后的裴安无委屈巴巴的叫着学长，谭少才意识到自己再也没办法无视了，只好给自己找个今天日子特别先算了当借口，只是简简单单的回应了一句谢谢，就让裴安无原本阴郁的心情一扫而光。谭少也想不明白，有必要这么高兴吗？生日聚会上，谭少看在今天日子特殊的份上，终于回了裴安无一句谢谢。那句谢谢经过裴安无脑内加工后，得出谭少已经原谅自己的信息。然而回到学校，谭少还是对裴安无视而不见，裴安无就在身后站着叫学长，谭少却舍近求远喊学妹帮忙。路上遇见打招呼的裴安无，也只是挥挥手就当打过招呼了。学长，突然想起来想请问一下，礼物你还？结果话还没说完，谭少就这么不加掩饰的逃走了。主要是穿着这身衣服的裴安无，在谭少看来也太怪了。谭少怕裴安无穿着这身衣服走过来，自己一秒就破功，不想跟他冷战了。木讷裴安无完全想不通，明明生日那天已经哄好了呀，还有些不解，自己似乎是被讨厌了吗？其实谭少生日当晚回去就没上把礼物拆了，只是除了包装少女，里面也格外的少女，让谭少有些无法形容。本来谭少不想计较什么少女的外表，想试试味道，结果这么一嗅，竟然是奶糖味的香水。虽然香调不甜腻，但是过于娇俏了。谭少倒是不讨厌这个味道，就是有点怀疑裴安无的审美是不是有什么问题。此时觉得谭少身上有股奶味的嗷呜，默默打了个喷嚏，而且一整套香水都是奶香味的，在谭少看来根本不能用，但最后还是把这份礼物好好的收了起来。隔天谭少坐在长椅上等人，阳光暖洋洋的晒在身上，不知不觉竟有些困意，加上前两天谭少才打了针，第三阶段的副作用来了，不一会儿便睡着了，凑巧被经过这里的裴安无看个正着，许是被旁边路人的声音吵到了，谭少睡的那叫一个不安生，一会儿被惊醒，一会儿因为没有依靠物差点要摔倒的，幸好裴安无眼疾手快将人轻轻扶起，只是这一扶下谭少一跳，你干什么？我没睡着，随便摸学长的脸，你礼貌吗？这边裴安无刚委屈巴巴的张嘴道歉，那边姚雀和老吕就来了，谭少趁机快步离开，只是脸上被触碰的地方又像上次一样在发烫，身旁一直注视着谭少的姚雀的表情也在一瞬间发生变化，被身后的裴安无看得一清二楚，而此刻的姚雀也注意到了裴安无，随后挑衅的摸上谭少的头，那一刻裴安无的心里只有一个想法，想要拍开姚雀的手。裴安无的占有欲在姚雀摸上谭少头的那一刻被彻底激发，此刻在身后看着这一切的裴安无只有一个想法，那就是想要打开姚雀的手，只是下一秒这种想法就被自己生生按了下去，他不确定自己是真的想这样做吗？更不知道自己为什么会有这样的想法。谭少之前说过，他和姚雀还有老吕从高中就认识，三个人约着一起考进了这所大学，所以感情很好，这是一看就知道的事情。裴安无以前对此也没什么特殊的想法，只是他不知道刚刚自己又为什么突然对姚学长略微亲近的举动感到焦虑，想来可能是因为那个眼神，野兽一样的警觉的眼神，似乎在害怕什么被抢走一样的眼神，是所谓朋友之间的独占欲还是什么，裴安无也分不清楚，更分不清楚姚雀和自己是否是一样的，是在害怕朋友的关注被夺走吗？那么如果是这样的，作为学弟，作为后来者，有这样的想法，裴安无又会觉得自己有些逾矩吗？而这边谭少看着盯着自己发呆的裴安无，一瞬间脑海里想了很多，他从裴安无皱着的眉里读到了不高兴，不确定是不是因为这段时间自己一直躲着他，所以现在裴安无才彻底不高兴了。他没想真的绝交，可是现在也不可能心平气和的跟裴安无像以前一样嘻嘻哈哈，只能先用同样的方式先盯回去。两人幼稚的行为把旁边的老吕都逗乐，只是裴安无这样的行为在姚雀看来却有点大胆和厉害。毕竟裴安无可能是他跟谭少之间关系的破局者，或者说是挑战者，而且自己很可能会是输掉的那一个。三个人加起来800个心眼子，
只有旁边的老吕还在阿巴阿巴。而此时的谭培二人憨批裴安吴终于注意到了回盯自己的谭少，还在考虑谭少盯着自己是不是有事。谭少这边则是表面淡定，内心实则乱了一批，还看还看，别一直盯着呀，让人很在意啊。正当两人都沉沦于自己的意识世界时，突然一只手打破了僵局。来食堂吃饭的谭宇碰巧看到了落单的裴安吴，便上前打着招呼：我可以坐这里吗？裴安吴倒是没什么介意的，只是告知对方随便，毕竟是公用的。但对面的谭少可就没这么淡定了，刚想拍而起去质问裴安吴，下一秒就发现有些不对劲，开始思考自己到底想过去干什么。让裴安吴别理谭宇吗？可现在又不是小学生，总不能还搞我不喜欢谁，我的朋友就不能和谁玩这一套吧。再说裴安吴也不一定听自己的。裴同学，你跟谭少吵架了？这个问题直接问到裴安吴心坎里，说没有吧也不准确，想了半天还是来了句应该没有吧。该说不说，谭宇对谭少还是比较了解的，如果他真讨厌一个人的话，态度应该不是这样，所以你们能和好的。这句话也确实有鼓励到裴安武。话说回来，之前你和他们玩得好的时候我都不好找你，刚好可以趁这时候多和你来往了。未来的几天能看到裴安武的地方就一定能看到谭宇，这让谭少多少有点不舒服，还更生气了。以前还能挥挥手就当回应了，现在直接扭头就走，整的裴安武更郁闷了，只能用一句你最近太过热情我没法习惯婉拒谭宇，让谭宇和自己保持距离。楼梯处两人一上一下，面对面前的谭宇，谭少脸上竟是掩饰不住的厌恶，在心里告诫了自己一百遍无事无事，结果还是被谭宇的一句我猜你现在应该是真的讨厌我了吧搞得瞬间丢盔弃甲。楼梯上谭少终于被谭宇的一句我猜你现在应该是真的讨厌我了吧急得溃不成军。谭少的妈妈和谭宇的妈妈是亲姐妹，可谭少的爸爸却出轨妈妈的亲妹妹有了谭宇。他讨厌婚内出轨的父亲，讨厌破坏父母感情的第三者，但对于谭宇他好像从未真正算得上讨厌。谭少第一次见到谭宇的时候，他个子比谭少小了不少，虽然哭着要妈妈却没敢嚎啕，只是压抑着哭声祈求，在谭少看来甚至有点可怜。学校里有别的私生子同学，谭少见过他被欺负狠了时喊着又不是我想当小三儿子的。而谭宇平时也真的和普通同学并无区别，只是在谭少看来，谭宇再无辜他也不该来到这里，来到自己妈妈面前，不该害得自己妈妈深夜一人落泪。他不恨谭宇，但却必须视他为敌，本来背叛家庭的父亲也是谭宇的敌人，只是妈妈想让谭少帮妈妈抢回爸爸，谭少便为了妈妈去讨好爸爸。讨好父亲在谭少看来是自己做过最虚伪的事情，而谭宇虽然一副小可怜模样，却意外是个优等生，于是谭少便偷偷较劲和谭宇比优秀。谭少体能其实并不是那么好，那就只能多加锻炼，学习成绩其实只是中上，那就加倍努力的学，再参加各种有用没用的比赛，学习一些有用没用的技能，和一个自己并不讨厌的敌人比较着。原本谭少以为自己和谭宇的关系也就这样了，直到裴安吴的出现，谭少第一次想让一个人离谭宇远一点，甚至不要和谭宇对视，不要和谭宇说话，更不要和他肢体接触。也因为两人最近总是在一起，谭少对于谭宇的认知也改变，原本只觉得谭宇这家伙烦人，现在却觉得谭宇越来越讨人厌了。此刻谭少才意识到这样的改变都是因为裴安吴，也意识到自己可能是因为喜欢裴安吴。隔天醒来的裴安吴红着脸颊，还伴随着轻微的头晕，一路上还在想着要不要去校医院看一下，就发现了前面的谭少，很顺手热情的就打了招呼。而让裴安吴意外的是，这次谭少竟然没有跑掉，结果刚开心的奔向谭少，就忽然脚下一软，直接扑进谭少的怀里，心跳也像鼓点一样躁动着。面对眼前关心自己的谭少，此刻裴安吴只有一个想法，想要抱住眼前这个人，嘴上却拼命喊着快离我远点。谭少终于看清自己的内心，不再躲着裴安吴，裴安吴却大声呵斥让谭少离自己远点。谭少不知道裴安吴发生了什么，只是看着裴安吴不对劲的样子，他就不可能放着裴安吴不管。可是我不知道自己想对你做什么，但直觉告诉我你会很危险，所以快走。说完便一把推开谭少。被推开间，谭少闻到了一股熟悉的味道，是干净的薄荷味，下一秒双腿就突然没有了力气摔倒在地。抱歉，我有控制力度，没很用力推你。怎么？接下来裴安吴说了什么谭少已经有些听不清了，除了腿失去力气以外，谭少的视线和听力也逐渐变得模糊，同时心跳也跳得极快，甚至已经到了疼痛的程度，呼吸在一瞬间也变得困难，感觉像是要窒息般。此刻谭少只觉得身体深处仿佛有什么东西要压制不住了。学长你还好吗？你看上去比我更糟糕的样子。旁边围观的同学们也纷纷询问需不需要帮忙。裴安吴刚说出谢谢那麻烦你了，下一秒就因为某种味道顿住了，那个味道有点甜蜜却又不腻人。裴安吴曾经闻到过这种味道，却第一次意识到这是什么，这分明是每一只头狼都会知道的墨狼分化的味道。受这种味道影响，本来处于分化阶段的裴安吴心脏也在瞬间开始急速跳动。不行了，这个味道。半跪着的裴安吴此刻才看清眼前的谭少，担心的唤了声学长。面前的谭少红着脸颊，脸上挂着泪珠，嘴里还小声呢喃着心脏要炸开了，学长你怎么会是墨狼？而此刻裴安吴的心里只有一个想法，想要触碰面前的谭少。奇怪，这里怎么会有墨狼？气味散开了，他没吃抑制药吗？闻言裴安吴的脸色逐渐阴沉，当看到那人浑浑噩噩伸出手想要去触碰谭少时，更是露出了想打人的表情，下一秒就将谭少抱进怀里，随后恶狠狠地吼出一个滚。这一刻众狼心中都有一个念头，如果他们中谁敢做出一点逾矩的举动，这头狼都会毫不犹豫地上前撕咬对方。男生被这忽然一吼也回过了神，抱歉我刚被影响失了下魂，他意外分化了吧，我现在就帮忙通知校医院，不过现在我得先离你们远一点。听到这话，裴安吴的表情才有些许缓和，但依然紧紧抱着怀里的谭少。此时家里的谭母也收到了谭少分化的消息，怎么可能？谭少母亲为了不让谭少分化成墨狼失去继承权，定时给谭少打
所谓的抑制剂。此刻听到谭少分化的消息，整个人都快疯了。听到佣人说孝仪要再给谭少注射一针抑制剂，更是抢过电话慌忙阻止，快让李叔去把少儿接回来，多带几个人，还有叮嘱他千万不要带头狼。待佣人离开后，谭母情绪才稍有缓和。怎么会这样？明明以前也不会受其他头狼分化影响的呀。而这边谭宇的手机响个不停，还在想着今天学生会群还真活跃，是有什么安排吗？就见上边全是议论谭少分化的消息。常理来说，谭少已经大三了，已经不会再分化了，可今天却在大庭广众之下被迫分化，还差点因为分化的味道引起旁观头狼的躁动。即便是谭宇也有点不太相信这一切。分化如果是真的，可真是不得了啊。他妈妈是私底下偷偷干了什么手脚吧？为了赢已经不择手段了吗？而更让谭宇在意的是，谭少分化时是裴安无将其送去医院的。对，这样的话他们一个是头狼，一个是末狼，不就是天作之合吗？有了这个念头后，谭宇立刻给姚雀发去了消息，明里暗里都在提醒姚雀，如果谭少真成了末狼，小心被其他头狼抢走。毕竟如果姚雀不努力一下，使得谭少和裴安无顺利凑成一对的话，谭宇总会觉得自己会很不高兴。这边谭家李叔已经安全将谭少接回家，背上的谭少难受的喘着粗气，说话也断断续续。好好奇怪啊，他们说我是末狼，得到的却是肯定的回复。由于之前每个月母亲都强行压制谭少的分化期，导致之后每个月谭少发热期都无法再服用或注射抑制剂。毕竟强行压制分化的药比抑制剂更为强效，未来谭少也只能自己度过可怕的发热期。且之前的药是有后遗症的，因为是人为压制天性，因此未来谭少的发热期也许会比普通末狼会更痛苦。闻言谭少只是问了一句，是我之前打的针吗？得到的依然是肯定的回复。谭少不明白妈妈为什么要做这样的事，而妈妈也只是吩咐让李叔将谭少送回房间来逃避。回房间的路上刚好碰见谭宇，只是闻到那股信息素的味道就让谭宇避而不及。谭宇此刻才意识到，原来谭少分化成末狼的事情是真的，而且信息素的味道连处理都没处理。说起来原来这就是末狼的信息素啊，连本身讨厌你的我都有点招架不住啊，这也许就是所谓的天性吧。放心吧，为了不被本能驱使，我会离你远远的。拜拜。门口姚雀在谭宇的鼓动下已经来到了谭家。谭母刚因为姚雀是狼族外交部副部长的独生子拒绝姚雀的探望，就听身后谭宇的声音响起，谭夫人，都这个境地了，这个人选不也挺好的吗？你也喜欢少儿吗？那请你帮帮他。因为姚雀是狼族外交部副部长的独生子，谭夫人便想回绝姚雀的探望，却听身后传来谭宇的声音，谭夫人，都到这个境地了，这个人选不也挺好的吗？闻声谭母只能先让佣人招呼一下姚雀。怎么，这就在想着把少儿推出去了吗？谭宇依然脸上带笑，怎么会，我不像您一样对末狼抱有这么高的恶意了，我只是觉得谭少真的好可怜哦。当然了，现在的情况已经不可挽回了，那给他找个合适的婚姻对象也算是条不错的出路不是吗？再者谭家从商却底蕴不厚，也没结交到多少狼族政界说得上话的朋友，如果能通过谭少和姚家有所连结，谭少在父亲心里位置也能提高不少吧。噼里啪啦一串下来，谭母并没有心动的意思，谭宇只能继续加注，那我告诉您，其实姚雀他本人就喜欢谭少呢。这句话确实让谭母产生了些许波动，一顿纠结后还是打电话让佣人请姚雀进了门。只是此刻的谭宇更加觉得眼前的这个女人虚伪至极。门口姚雀着急地问着谭少的情况，谭母也只是说让他别急跟自己来。一路上谭母对姚雀一整个旁敲侧击，先从两人认识快六年讲起，又问起谭少到姚雀家有没有给其父母添麻烦。得到姚雀没有没有我爸我妈很喜欢少的回答，谭母好似松了口气。是这样啊，那么你也喜欢少儿吗？不是朋友之间的那种。闻声姚雀先是一愣，随后结结巴巴慌慌张张地问谭母是怎么知道的，下一秒又赶忙否定不是。哈哈，看来是真的呀，这就好，既然是这样请你帮帮他。说话间谭母已经打开了谭少的房门，一股浓烈的信息素翻涌而来，还没等姚雀反应过来，已经被谭母推进了谭少的房间并关上了门。房间里谭少的衣服鞋子胡乱扔了一地，而谭少则将自己包裹起来虚弱地坐在床边，直到身旁响起姚雀的声音，谭少才十分警觉地瞪着姚雀，姚雀你怎么会在这里？这时候你不能在这里，快离开。此刻姚雀才真真切切感受到谭少信息素的味道，甜甜的，稚嫩的，让人心软的，费了好大的力气才抑制住自己的天性，问出一句，你怎么不打抑制剂？我不能打，快走。这个回答姚雀已经听不太清了，这一刻他彻底被谭少的信息素蛊惑，直到听见谭少颤抖的惊慌声，姚雀我好像闻到了你的信息素的味道，你别靠近，才让姚雀恢复了些许理智。少，你现在很痛苦吗？可以让我帮帮你吗？你有没有听说过临时标记？我下一秒就被谭少歇斯底里的一声姚雀彻底惊醒。姚雀很想问问谭少你喜欢我吗，只是看到谭少那警惕又惊慌的眼神，他就知道自己已经没有必要开口了，可还是不甘心地问出了那句我不可以吗，得到的是并不出乎意料的肯定的回答。我明白了，对不起，我这就离开。门口姚雀轻喘着气，思虑良久还是拨通了裴安吴的电话，赵宝宝再坚持一下，裴小狗要来了。听到姚雀关门的声音，谭少身体一颤，姚雀的离开也终于让谭少松了口气。干什么呀谭少，你在害怕什么呀？此刻谭少只觉得自己太荒谬了，他从没想过自己会这样害怕自己的好朋友，同时他现在居然如此庆幸，庆幸身为头狼的姚雀没有对自己做进一步的举动。毕竟如果姚雀真想做些什么，自己手指也早就使不上力气了，根本无力抵抗。而此刻的谭少也越来越难受，身体在发热，
心跳加快到心脏变得好疼，想尖叫，想哀嚎，想撕碎自己，没有想哭，眼泪却控制不住的直流。这具身体此刻让谭少觉得仿佛不属于自己一样。与此同时，巨大的空虚席卷着谭少，像是身体某处突然破了一个裂口，又或是灵魂缺少了一个角落，渴望被什么填满。而此刻他唯一能想到的只有裴安武，只是他更不想被天性控制打扮。这边离开谭少房间的姚雀也告知了谭母，他没有给谭少做临时标记的事情。阿姨，少的突然分化和不能打抑制剂跟他一直打的针有关系吧？据说硬撑过发热期是非常痛苦的一件事，您私自骗他用了那种药，使他现在这么痛苦，您不觉得自己的做法很荒谬吗？谭母简直死不悔改，不正视自己的问题，却只是告诉姚雀自己知道谭少很痛苦，所以我以为至少现在你能帮帮他。听到这样的回答，姚雀也只能告诉谭母，可惜我不能，我想也许他需要的那人就快要到了。话音刚落，不远处就传来有位叫裴安吴的先生着急找谭少少爷，被拦着都快和人打起来的消息。对于这个不知根知底且从未听说过的名字，即便姚雀建议谭母让其进来，谭母还是有顾虑。阿姨，谭少现在很痛苦，无奈谭母也只能吩咐佣人请裴先生进来。这边得知裴安吴到来的谭宇脸色瞬间铁青，甚至在裴安吴打算去谭少房间时，更是一把抓过裴安吴的手腕。你一个头狼，知道自己现在上去会发生什么吗？裴安吴没有回答，只是用行动代替了回应。一旁的谭母此刻也明白了些什么，满脸鄙夷。谭宇同样也不甘示弱，谭太太，您这人真奇怪，说爱自己孩子吧，又给他使用那么糟糕的药物，说不爱吧，现在又做出一副只要他好就行的大度样子，您这到底是爱还是不爱呢？别的先不说，谭宇这段话我是一万个赞同的。那我也想问问你，你说少儿可怜，但他至少还有我这样矛盾的爱，那么被生下来只为恶心我的你，可曾被谁真正关心过？哈哈，我想至少不会是刚才那位裴安吴先生吧。我是能够帮助你的那个人吗？谭少家姚雀将裴安吴送到谭少的楼层，并嘱咐了裴安吴几句就离开了。进门的瞬间，比门外不知道浓郁多少倍且诱人的味道向裴安吴席卷而来。一番寻找后，裴安吴终于在床头看见了瘫倒在地的谭少。此时的谭少已经呼吸不畅，看到裴安吴也只能从唇间挤出断断续续的几个字来询问裴安吴怎么来了。学长，你没事吧？你怎么躺在这里？是起不来吗？我把你抱到床上，得到的却是不的回复。在裴安吴慢慢靠近谭少的时候，谭少感觉到了仿佛形成实体的裴安吴的信息素。裴安吴信息素的味道，谭少并不排斥，也正因为不排斥，所以他不希望裴安吴触碰自己，否则自己会被天性控制。可在裴安吴看来，他根本不可能看着这样的学长坐视不管。只是裴安吴离谭少越近，薄荷叶的味道就愈发浓烈，浓烈到只是指尖轻轻的触碰就能让谭少失去片刻的理智。他开始更多的渴望这个人和这个人的怀抱，下一秒又强行让自己理智回笼。我是想要干什么呀？像被蛊惑了一样，勇敢且憨憨的裴小狗却牵起谭少收回的手。学长，怎么了？你是需要什么吗？谭少不知道该如何回答裴安武，只能不停地呜咽。他清楚地知道自己刚才是想要主动触碰裴安武的，甚至觉得这样的自己不知羞耻。别看我，我现在太狼狈了，好丢脸，不想让你看这么丢脸的样子。裴安武安抚着谭少，告诉他不会的，并没有丢脸了，你只是那么努力地忍受着痛苦而已啊，那么努力又那么痛苦，让我忍不住都想问你，我是能够帮助你的那个人吗？此刻临时标记四个字在谭少脑海里回荡，只是谭少依然在纠结。可是因为生理上的痛苦而屈服于天性，这样的我是不是很没用？裴安吴也不知该如何回应谭少的问题，因为他从来没想过这种事情。我只知道我现在发自内心的希望着，希望自己能帮到你。说来不知道你还记不记得，我的爸爸也是墨狼，万一他也遇到你这种情况，我也会希望有人在他愿意的前提下帮助他。如果我觉得这样的你们丢脸，我首先就要看不起我自己。而且说到天性，你知道吗？从我打开这扇门，从我踏进这个房间起，每分每秒作为狼族的本能就一直在我脑海里叫嚣着。此刻的裴安吴只有一个念头，就是占有面前这个人。只是看到身下谭少明显颤抖了一下，还是让他于心不忍，只能起身道着歉，并告诉谭少如果自己也没办法帮助他，自己会出去，但不会离开，会在门口陪着。话还没说完就被谭少主动牵起了手。我今天一直很害怕，突然就分化了，突然就发热了，突然就变成了没有头狼就不行的身体，好可怕。可是我不害怕你，裴安吴，帮帮我吧，至少在我还可以选择的时候，我选择了你，做了这样的事。但其实我们只是学长和学弟的关系而已。两人一番畅谈后，谭少终于选择让裴安吴帮助自己。学长，你坐得住吗？先不说坐不坐得住的问题，主要是谭少觉得躺下的话感觉才会更奇怪吧。要问，只能强撑着身体告诉裴安吴没问题，只是有点累而已。两人坐定后，裴安吴先是轻抚上谭少的脖颈确认腺体的位置，而指尖的触碰却让谭少好像触电般酥麻了一下。要咬了吗？说这话时谭少整个人都在颤抖。小狗裴安吴立马就发现了谭少的异常，并一把抓住谭少的手与之十指相扣，随后在谭少耳边轻声安慰谭少让他别怕，乃至反手却被谭少一把拦过。不是害怕，我只是有点紧张，没事，来吧。待两人都准备好后，裴安吴咬上谭少的腺体。与此同时，谭少身体里缺失的部分好像在裴安吴咬上腺体的那一刻被安抚了一样。据说临时标记是精神上的结合，而此时的裴安吴和谭少即便做了这样的事，但其实还只是学长和学弟的关系而已。啊，等等，居然意识到自己发生了什么，谭少慌忙扯了扯上衣，身后裴安吴也慢慢退开。怎么样，这应该就好了吧？却见怀里的谭少好好的睡着了。等谭少再次醒来时已是傍晚，刚想着裴安吴在哪里，就感觉好像有什么地方不太对劲，低头一看没把自己吓一跳。你干什么？整得裴小狗脸颊也立马红了起来。因为你全身上下都湿漉漉的，我想给你换身干净衣服。闻言谭少这才想起自己刚才出了很多汗，
最后还那什么了。总之你赶紧把我胖次放下，陪小狗只能乖乖照做。对了学长，你饿不饿？我去给你拿点食物吧。刚转身却被身后的谭少轻轻拉住衣袖，别走，我现在还很困，你陪我再睡一会儿吧。那别别扭扭且害羞的样子在裴安吴看来简直十分可爱。注意，接下来是番外内容。凌晨裴安吴突然从睡梦中醒来，想来时间差不多了便慌忙起身，下床后又细心的帮谭少盖好被子这才离开。让我们一起来看看陪小狗去干嘛，原来是跑来给小宝宝喂奶了。他还知道用手背测试一下奶粉的温度，真的哭死。还有这个小宝宝也太可爱了，遗传了裴安吴的银发，还有谭少漂亮的眼睛，简直杀我。宝宝乖，不要吵醒少爸宝，范范在这里。而后不放心还瞄了一眼谭少，看到对方没被吵醒这才放心。待小宝宝吃饱后，陪小狗又将小宝宝哄睡，自己才轻轻爬上床继续补觉。临睡前还腻歪的在谭少额头落下一吻，太甜了太甜了，谁能不爱年下呢。陪小狗霸气护妻，临时标记完两人休息了片刻后便下楼吃饭。妈妈本想让谭少在家休息两天，却被谭少拒绝了，只能叮嘱谭少让其带好防咬环。毕竟虽然做了临时标记，但谭少其实还在发热期。门口谭少正在研究防咬环，结果试了半晌自己也没能将防咬环带好。裴安吴，你帮我看看这个位置对不对。而裴安吴却对着皮项圈和底下自己的咬痕发呆，总感觉有些害羞，片刻后才告诉谭少再稍微往下一点点。待谭少带好防咬环后，谭少才适时问出自己想问的问题。说来我对我妈冷淡是因为我不知道现在该怎么面对她。你又是为什么？毕竟你这家伙其实对谁都挺有礼貌的。闻声裴安吴有点不悦，因为姚雀离开时告诉他谭少妈妈对谭少做了不好的事情，所以裴安吴现在才有点讨厌谭少的妈妈。话音刚落，谭少先是一愣，随后又笑着问裴安吴，你是在替我生气吗？不过你那个态度让我想起来，其实我们刚认识的时候你也是这么说的话，你那时候直接就是讨厌我。哎，和善的笑容直接吓得裴小狗一脑袋汗，慌忙解释自己没有讨厌，只是有点抵触。不，也不是，我也不知道该怎么说。其实见裴安吴如此为难谭少，便自主转移话题，所以你和谭宇早就认识了，那你们还算是青梅竹马啊。裴小狗一边暗中观察谭少的反应，一边回答也不算，解释自己和谭宇真正一起念书就两年，之后就和爸爸一起躲到了胡国，最近一年才回来。话虽如此，但谭少就是不开心，想到裴安吴曾经为了谭宇拒绝自己，而且谭宇还见过裴安吴的小萝莉时期，谭少就更不高兴了。旁边的裴安吴一下就察觉到了谭少生气的情绪，慌忙给自己找补，但是现在毫无疑问是学长和我关系更好更亲近。说完后，裴小狗明显感觉谭少的情绪好多了，就是谭少突然察觉到有时候裴安吴又莫名其妙的很会。学校里谭少按照父亲的吩咐在上学后去见了一下院长，却突然被告知自己要转院，那个学院是本校里只招收墨狼的分院，也因此被戏称为校花学院。谭少本身对这个学院没有意见，但他还是选择了拒绝，因为他根本不认为把自己和大部分人隔离开来是受到了保护，他也不认为只有转到那个学院才能更好的适应社会。无奈院长只能让辅导员给谭少的父亲打去电话。本来站在旁边默不作声的裴安吴，突然在听到电话那头谭少父亲的那句你都那样了就不要闹小脾气了，勃然大怒，冲着电话那边就是一句闭嘴，真是越听越恶心，你这只自私自利的头狼。我想我有选择的权利吧。因为意外分化成墨狼，谭少被要求转院，亲生父亲却只是告诉他都这样你还耍什么小脾气。一旁的裴安吴在听到这句话后彻底站不住了，闭嘴，真是越听越恶心，你这只自私自利的头狼。闻声谭少直接愣住了，他有点疑惑怎么是裴安吴替自己开口骂的父亲，而电话那边还在不断传来谭少父亲的威胁和辱骂声。裴安吴全然不顾这些，只是低声告诉谭少别怕，你已经成年了，只要你不愿意谁也不能逼你转院，如果你爸用不给钱之类的话威胁你，我可以打工帮你承担开销，我平时用钱不多也有点积蓄的，别担心，要反抗的话办法总是有的。从裴安吴的言语里，谭少感觉到了裴安吴是认真的，甚至觉得这样的裴安吴认真的有点可爱，也还不至于到你担心的那个地步，不过的确也没必要再当听话的乖孩子了。随后对着电话那头直呼谭云海的名字，并且让其闭嘴，说完就挂断了电话。辅导员还想劝谭少两句，什么叛逆不好，什么大家都支持你转院，但在谭少看来真正做决定的人还是自己，并又没有任何一条法律规定墨狼就必须就读专门学院，将导员的话怼回去。校长闻言又想用大家都是这样做的让谭少随波逐流，可谭少依然很坚定地告诉院长，即使是这样又如何呢，我想我有做出不同选择的权利吧。唇舌之战一触即发，院长又想用发热期影响到其他同学怎么办，道德绑架一波谭少，万一你真就不小心影响到别人了，你好意思给同学带来困扰吗？你就非得标新立异吗？这些话确实让谭少心头一颤，甚至开始怀疑自己真的会给其他人添麻烦吗？身旁裴小狗再次霸气护妻，短短强词夺理四个字就让谭少倍感安全，更是在裴安吴和院长辩论时准确抓住发热期的点。对了，我的发热期抑制剂没有用，能帮到我的唯有裴标记。片刻后两人走出学院会议室，门口姚雀和老吕已在门口等待多时，看见两人出来，老吕激动的就开始询问谭少情况，只是刚准备向从前搭上谭少的肩膀就感觉不太合适，我现在还随便碰你是不是不太礼貌啊？倒是反被谭少捶了一拳，你这话比你的行动没礼貌多了，你丫还是不是兄弟了。听到谭少的话，老吕这才放松，随后告诉谭少自己这两天很担心他，看你没啥大变化我就安心多了。这边院长也跟谭少的母亲核实了谭少的情况，确认谭少的发热期确实只有标记能帮到谭少，只能给出新的建议，要留在这边的话就找一个头狼监护者承担保护你监督你的责任，
直到你完成剩下的学习生涯。当然，如果你惹出了麻烦，你就必须马上转入贤德学院。姚雀的告白。门口谭少告诉姚雀和老吕，自己虽然不用转院了，但需要找个头狼监护人的事。闻声姚雀先是一如既往冷静且周到地帮谭少分析了利与弊，并且告诉谭少，如果他不进去墨狼专属校院，就要做好也许会被周围同学议论的准备，因为谭少是特例。其实关于这点谭少也有考虑，只是即便心情混乱他也不想太过表现出来，便假装轻松地告诉姚雀，好在我也不怎么害怕被关注。但姚雀又怎么会看不出来他不是真的想笑呢？然后，如果你决定了要找个监护者，能不能是我？就当是让我死心，给我个答案。后边姚雀说了什么谭少已经听不清了，本身因为转院的事情自己已经很混乱，加上姚雀此时的告白更是让谭少混乱不已，不安的情绪不断扩大，甚至有些害怕。那什么，雀儿，你是不是被我的信息素影响了？闻声姚雀沉默了片刻，随后反问谭少，你是在侮辱我的感情吗？这句话直接让谭少心跳落了半拍，他当然不是这个意思，他之所以会问出那句话，本是想给姚雀个台阶，却没想到还是伤害到了姚雀。旁边不知情的老吕从谭少的反应来看，还以为两人吵架了，慌忙上前圆场劝说。姚雀刚开口安慰老吕，让其别激动，解释我们没在吵架，我们只是……就发现面前的谭少好像哭了，因为姚雀的那句话，谭少意识到自己把分化后遭到的偏见和质疑也转移到了姚雀身上，因此才说了那么糟糕的一句话。他不知道此刻的自己该怎么道歉才足够，只能告诉姚雀对不起，我不想给你一个仓促的回答，我必须冷静下来再正式的给你回应。说完便以自己其实想去贤德学院看看的借口头也不回的离开了。裴小狗本想陪着谭少一起去，毕竟在刚才谭少慌张的时候裴小狗就感受到了，现在学长又哭了更是让裴安无放心不下，只是被谭少用自己一个人想想事情拒绝了。身后站在原地的姚雀也很自责，从来没见他哭过，是我害的吗？可在裴安无看来不一定，学长这两天实际上心情就不太好，只是现在终于爆发出来了而已。闻言姚雀也才意识到谭少果然受到周围话语的影响了，也是，如果他的心态真如他表现出来那么强悍，他也不会一直暗地里和谭宇较劲了，是我逼他了。梳理完姚雀便带着老吕也离开了。待两人离开后，裴安无想方设法给爸爸打去电话，坦述了事情的经过后，又告诉爸爸自己可能要暂时搁置去军校的计划了。然后爸爸，我想搞清楚我对他的在意是所谓的头狼的占有欲吗？关于这点裴父也无法帮助裴安无，毕竟自己是墨狼，对于头狼的想法裴父并不是很懂。这边学生会分化成墨狼的谭少也迎来了新的挑战，会长，谭部长是分化成墨狼了吧？那他该转院吧？他是不是要退出学生会？至少得撤职吧？谭少的卸任风波，自从谭少意外分化成墨狼后，很多事情都发生了转变，现在甚至连学生会的人都来找茬了。会长，谭部长是分化成墨狼了吧？那他该转院吧？他是不是要退出学生会啊？话里话外都是至少要谭少离职的意思。要说谭少听到这些话不紧张是假的，只是经历过一系列事情后，谭少也被迫接受了这些改变，而且自己本身因为这些改变心情就很不好了，是这人自己撞上来的。谭少便也不再客气，谢谢关心，不过不好意思，我不打算转院，然后卸任什么的，请问一下学弟，我分化是会影响到我的办事能力吗？你是担心我智商变低还是情商倒退啊？我倒觉得不用担心，以我一贯的能力，要继续领导学弟你们还是绰绰有余的了。一顿发言直接将那人呛得愣了半晌。可是被墨狼领导什么的不是怪怪的吗？学生会之前也没有。话还没说完就被谭少打断了施法。学弟，你看你说的什么胡话，你想让我卸任，可以通过质疑我的能力，可以质疑我的人品，但直接攻击我的第二性别，这时代还能这样光明正大的搞歧视吗？学弟你好有勇气啊。这话一出别说那人毛骨悚然了，就连姚雀也感受到了谭少的攻击状态，角落里的裴小狗更是瑟瑟发抖，总觉得这样的少学长浑身竖满了刺。但裴小狗更在意的是还好谭少没有吃亏，这次小冲突对于谭少来说还是很容易获胜的。一直以来谭少在学生会人缘都很不错，办事也利落没出过错，而且再者只要不影响到成员的个人利益，实际上很多人并不太在意是由谁来当小领导，这点谭少还是非常清楚的。而且对于第二性别有偏见这种上不得台面的事情，私底下议论议论还是可以的，直接搬上台面在谭少看来实在不够聪明，光这一点找茬者就不可能获胜。实际上谭少这样的想法从学生会其他成员的窃窃私语中得到了认证。是啊，谭学长一直做得挺顺手的，再说搞歧视不太好吧。谭少的一番言论加上其他成员窃窃私语的认可，更是呛得找茬者无法反驳，谭少一整个大获全胜。只是在谭少看来只赢一次远远不够，他得为未来可能到来的每一次风波做好准备，便在散会后滴溜走了裴小狗。